本章的主题是喷笔操作要点。前面章节大家已经知道基础的喷笔结构、拆装与保养。那么喷笔操作应该注意些什么呢？5大影响漆面的要素：气压、初期、油漆浓度、喷涂距离、摆动速度。本章使用效果对比进行讲解，每一个要素的对比都会锁死其余4个要素，让大家了解一下对漆面的影响。气压就是可以提供我们气压的设备，便携式喷泵的气压是固定的，无法调节的。虽然说入门的时候可以作为首选的喷涂工具，但为了让大家更好的理解与日后的进阶操作与示范，都选用了专业的模型气泵进行。气泵上都会有水格与调压阀，不同的品牌可能会稍微有点偏差，但基本的功能是一样的。水格是将气泵工作时热浪增加产生的水汽与气体分隔开来，以免喷涂时水分跟着气压一并从喷笔喷出，导致漆面油水分离。调压阀顾名思义就是调压使用的，模型气泵基本在4巴左右。对于一般的喷涂作业所需的1.5至2巴就显得非常过大了。虽然可以通过气泵上的调压阀进行调节气压，但由于精度不够，来回调节也不方便，建议增加一个微调在喷笔上。如果喷笔自带微调的就更好了，旋转调节大小，随时应付各种喷涂的需求。那其余的4个元素锁死，由于气压过大，漆面会被吹开；而气压过小，油漆雾化不充分，漆面不形成。先来看看喷针的运行轨迹。为了让大家更好的看清楚，我将喷笔的前端拆走。正常的操作不是这样的，可以看出喷针的运作是由扳机控制的，越往后拉动，喷针缩得越深，出漆就越大了。相同将其余的4个元素锁死，出漆过大导致堆漆的情况，出漆过小还是导致漆面不形成。之前章节讲解过，油漆是需要稀释后才能使用的。这里使用硝基漆进行演示，再次提醒一下，不同的油漆属性都有各自的对应稀释比例，操作前需要了解清楚。浓度高的油漆雾化不均匀，颗粒感明显；浓度低，使得漆面有种油水分离的感觉，覆盖力不足。一般操作，喷笔的喷头与零件之间的距离大概在10到15公分这个范围，距离太近会吹开漆面，堆漆情况产生；距离太远，漆面不形成。涂装时是要根据零件的面进行喷涂移动的，而并不是定住一个点来进行喷涂，因此摆动速度快与慢也会影响到漆面的形成。移动过慢会导致漆量大，漆面变厚或者堆漆；移动过快，零件与油漆都还没有反应过来，漆面就不知所踪了。综合以上所示，在喷涂时5个要素都是息息相关的，多加练习，开始喷涂你的高达模型吧。以上就是本章的内容，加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我们下一章调色技巧再见。